Hello， 大家好，我是阿谦。我们今天呢，继续我们的《龙与魔法探险家》第28集。我们今天呢，回到我们《龙与魔法》第28集。如果大家不知道为什么手上有这个酷酷的东西的话，好不好？一定要点选右上角的资讯卡去看一下我们上一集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魔法，这 finally 终于有魔法。哎，这几集一直都有，好不好？魔法戒指，有魔法道具，好不好？我们今天呢，再带阿神去一些有趣的地方，好不好？我上一集呢，花了自己花了一点时间，稍微呢去采了一点点的东西。你现在口头禅是好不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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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好，好不要，不，真的假的？我好像最近一直讲好不好，对不对？好像在刚刚一直讲好不好？好不好？好不好？好，那从现在开始不能再说好不好，请大家帮我记着哈。如果我再说好不好的话，我要给阿神十块，才十块，因为好不好只有十万吧？太多了，我哪有那么多钱？你这样怎么改了？跟大家说一下，我们上一集跟大家说一下，我们上一集结束之后，我又稍微去采了一点未知的宝石，还有一点小小的洛兰精华。除此之外，要苹果给我，谢谢你。好，除此之外呢，我也去找了一些有趣的东西，因为我们在上一集的最后杀了一个冰原的王，也就是很像冰原狮子很大只的一个东西。那打了他，打死他之后，他掉了一个雪怪，对，雪怪。那我们杀死了那个雪怪之后呢，他掉了一个道具给我。那在这个模组中呢，好不好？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模组叫做 Moisy Mabs。我后来也去找了一些这个模组相关的资料，然后做了一点点的功课。这是我玩的那个啦，然后就是你玩的那个东西。我玩的那个啦，还蛮有趣的，还没有就我们今天呢，就要带阿神去玩一下这些东西。那再跟大家说一下，有一件事情，在我们这个系列刚开始的时候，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在我们这个系列刚开始的时候，我们那个没有找我们有去打这个那叫什么瑞德叫什么突袭，对，突袭战，然后我们没有打完。那在这个模组里面呢，其实是有全新的突袭战，所以我们再找时间回去打一下突袭战。那在出发之前呢，我要先来做几个传送石碑。我们身上的传送石碑在上一集呢已经完全的用完了，好吧？我们来做一下这个传送石碑。我们今天做个两三个放在身上，保一个生命平安啦，好不好？保一个生命平安。我看我们缺什么？缺一点紫色染料。我们做四个，好不好？三个。好啊，我们做三个，然后我们放在身上。这样子就三个。好，那做完三个之后，我们就可以准备出发了。我们要带阿神出去玩了，好不好？对，这个很好玩的地方，一定要带阿神去。我们上一集我自己在外面花了一点时间找到的，好不好？不开玩笑，绝对逐回票价。OK， 逐回票价。你要带我去哪里玩？我要带你去好玩的地方玩。好，那东西带好了，食物带好了，苹果也带好了吗？带好了。好，两颗苹果从别人身上抢过来。好，那我们传送到我们的穴，然后我们就穴口，我们现在就在我们穴， okay， 然后我们穴口我们就可以准备出发。我们出发之前，我们先来速速把这一栋楼给解决，好不好？你跟我来，你看我们家这边开始下雪了，你看最近天气很冷，我鼻塞越来越严重了呢。之前这边没有下过雪。对啊，我们把旁边这栋给解决掉，好不好？之前一直在这边，然后我们都没有把它打掉。我们今天就速速的来把它给敲掉，好不好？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这栋楼？这栋楼很久之前就在了。幻术师，幻术师，攻略它吗？对啊，我们把它攻略掉，好不好？我们不要盖上去吗？我们直接跟我来，过来，不要打这个，不要打这些小喽啰了。我觉得这些小喽啰在浪费我们的时间。对对对。他们打我终于不会痛了，以前不会痛，摸一下就是能起飞。对啊，跟我终于不会痛。我们把这栋楼看完，你看这边还有。哇，想起来了啦。对啊，前面哦，菜皮巴的。菜皮巴碎啦。不过我们装备好像也坏的差不多，下一集好像要去找一点修补的村民交易一下，然后来把这个我们身上的装备都付一下修补。我这边有路吗？我这边有路，你还在吗？去图书馆还是？对，过图书馆看到我吗？看到，我刚刚去另外一间房间。OK， 金锭火药给明显不是啊，我想起来了啦，这里可以继续往前走。走，看一下，我每条路是长得很像，妈耶！它不能往上哦，这么烂哦。这是哪？走出来啦。没有啊，是另外一侧。另外一侧。它没有上去的吗？它没有上去的路，太无聊了吧。他就长这样，对，真的假的？可是他有楼上啊！我找到了，楼梯。等一下，我吃个面包，吃个苹果。
我以为你说你本人吃个面包嘞，没有，我吃面包充完血了。哦，原来是这个啊！对啊，啊喂，哎呦，你冰的魔法不要冰自己好吗？白痴啊！冰敌人啊！冰没有冰他没有用啊，一下就解开了、啊，怪很多怪很多，你撑得住吗？伤害是不够啊！哎，我的装备要爆炸了，你装备要爆炸了，真的假的？对啊，哎，快给我的！我上次明明，哎呦，这有一条路哎、欸！你上次明明怎么样？我上次有做新的装备给你，怎么又坏了？太快了吧！你上次明明怎么样？我们在网上啊，我们在网上啊。话给我说清楚啊！哎呦，他突然从后面偷袭我，不要，不要啊，不要啊，不要啊！哎呦，帮你。其实我装备也坏了差不多嘞、欸，不要。这个箱子哦，附魔台哎、欸，还有金锭、哦，哎呦，还有钻石哎。欸，这有钻石装啦，你看你要不要？如果真的快坏，哎呦，八颗钻石，好多、哦。你要钻石干嘛？钻石头？不是不是不是，你先抵着用。我下一集，去找那个好不好？修补修补匠。我应该还没有那么容易的话，我就是等一下都把你推到前线去到了。哎、欸，不能这样对我哎、欸哦，这边有路往上，来吧来吧，往上、这边，你在这边 ，OK， 好。哎、这边他们开会的地方哎、欸，好像那个我们之前打那个塔。很像，但不是三个钥匙那座塔。哎、记得吗？有这个旁边啦，幻魔者旁边。哎，先生先生，救救命！等一下，我再打幻魔者。等一下，我再打幻魔者。装备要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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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装备。把经验瓶拿走，我现在。我靠！哎、你卡住了，你卡住了。我知道，我不信。看太多只。哎、太多只了吧？这是地狱吧？等等等，这是地狱吧？我有救你啊！我不是在旁边打幻魔者，我有在打、啊。哎，我来了。好，你赶快上去点，你赶快上去点，在上面，在楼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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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楼啊，楼上怪很多吗？我不知道，我全部拉下来了。没有，没有，没有。我们到了，现在还没办法攻略这座塔，真的假的？太多次了，太多次了，太多次了。捡到装了吗？捡到装了吗？先躲起来，好、哦，你先躲起来。哇，我头要爆了。好，没关系，我们下一集直接换装。我看到了，就是你啦。我先躲起来补点血哦。你先补，先补，先补。我来，我来，我来。我在被摸你到底是什么？三刀五下就全爆光。他幻魔者死掉，他的那个不会死掉啊？不会，你说脑鬼吗？对，脑鬼。好，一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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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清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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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哇，我可以出去。屁呀、啊，这边还有。还有是不是？看到？哎、欸，他在哪里？从哪里生的啦？是怎样？太多，好恶心，不舒服。飞过去哦！啊，我头盔要坏了，爆了，零趴，剩几？零趴，零趴是什么意思？哎、欸，这个给你。零趴就是这个，零趴就是这样。哎、欸，没有，他不会坏哎、欸，他不会坏。有了一个。哎、欸，你干嘛把他敲坏？哎、欸。我要修的啦，好要，真的、哦，对啊，你要把我东西敲坏啊！生气，我生气，我现在很生气。好，先暴走了，怎么办？你为什么要把我东西敲坏啊？对不起啦，我手痒了、啊。拿一个垃圾头来穿一下。为啥又有怪声？到底从哪里来的？到底是从哪里来的？哎、欸。乱七八糟，不要！哎呦，哎呦，这个地方，哎呦，你后面，你后面，什么蜡烛蜘蛛啦？你这不是欺骗我？什么是欺骗我？为什么这边？敲掉，敲掉，敲掉，谢谢。我敲的。对啊，我说敲掉，敲掉，敲掉，谢谢。不客气。好多，这是好恶心，好恶心。这个地方到底是怎么？哎，不知道是不是一个垃圾的地方。垃圾集散地，它就是拿来消耗我们在其他模组中做好最好的装备的地方，你知道吗？装备啊，对啊，知道为什么要来了吧？我要打这些垃圾而已啊，只能拿来打这些垃圾。我都把生块砖挖掉了，我都把生块砖挖掉了。好，你很赞。我们在网上看一下有没有东西，没有的话我们就离开这个垃圾地方了，好吗？哎、欸，剩两趴了啦，不行了啦！你先脱掉，你先脱掉，你先脱掉。我已经说了。我往上，我往上，哎、欸，好啦，出去了，这边没东西了啦，哦，这是屋顶了啦，这是垃圾塔、欸，这到底是什么好功课的？就只是一个成就 啊，就是代表我们来过这样子，有点，
不是，一点这个成就感都没有，这个也要把它打掉，因为我们之前答应大家说装备变强之后我们要来，结果还是一样啊，一样难打。哦，对啊，我答应过大家的啊。好啦，那这座塔一个承诺就对了。对啊，我对千宝们的承诺，哎，哪像你啊？嗯，我又怎么样？我又怎么样？我下线了。你是最棒的。好，那我们现在呢就准备出发，前往另外一个地方，带你去一些好玩的地方。Go go！ 对啊，你说要带我去好玩的地方，结果没有，我想要顺路就先过来看一下，妹。啊，今天就是看一下看一下啊，干嘛这样子啊？好好好，我们要想办法下去。可以可以，啊，我们要想办法下。查那个啊，盘桨那个杯啊，啊，我要浪费一个在这哦，就在我们家做了不用。哎，来这个给你，来这个给你，你做了不用，谢谢谢谢谢谢谢，用这个下去啊，下去是不是？来来，走 ，Go！ 啊发啊发，我超越生死。你怎么死掉？为什么你会死掉？我不是有给你那个吗？因为我刚刚先跳下去，然后我很帅气的，很帅气的那个，很帅气的先那个。好，我知道了。对，然后我现在人在哪？你在哪？好，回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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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穿好了没？穿好了没？我看一下。穿好了，稳大装。稳大装。好了好了，我带你去好玩的地方，真的这次一定，好不好？我带你去好玩的地方。Finally 吗？哎，我按错了，对不起，我按到戒指。干嘛？哎，我卡住了，等一下，我卡住了。你帮我传到 Super 沙漠。Super 沙漠。呀，出发。杳无人烟。哦，然后呢？然后跟我来。哎，我带你去，我有点忘记方向了，不过我大概记得，好不好？好的。跟我来，跟我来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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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哎呀，这里这里这里，跟我来。这个风车是我上次看到的。很酷，又是另外一座无聊的塔吧？你说好带我看好玩的东西，然后又是另外一座智障，然后就损坏装备无聊的塔吗？我不好说啦，不过它有很多小麦可以在外面采收，没有无限的面包。不要，我想回家了。干嘛这样子？就看一下没？它外面好多掠夺者哦。我们可以顺便拿那个旗帜。还有一只跑快的那个，拿锄头的，你有看到吗？没事哦，我来北七、啊。有个农夫来了，有个农夫来了，他跑好快哦，揍烂他，他跑好快哦。为什么？我拿一下我的食物多少？为什么？为什么这里帧数那么低？你呢？对啊，我也很低啊。为什么啊？好像随时会 crash。真的？拜托不要，拜托不要，我这很可怕。这里帧数有点低，希望大家。哎呦，我拿到成就了。对啊。哎，好低哦。好，我们稍微，我们走进去里面看一下，里面到底没有在动了啊？你有在动吗？我有在动啊，我在动啊，我在打怪啊！啊，怎么了？这里都是怪。你看我有在动吗？我看你没在动啊。我在你旁边，我在你旁边蹲蹲呢。没有，你看，我看你没在动哎，为什么这样？真的假的啊？对啊。好，没关系，你撑着，我在救你。动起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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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动起来。好，我在救你，我在救你，不要动。好可怕，这里好可怕。OK OK， 跑出来，我去看你有没有生怪砖。好，报告没有。我要拆那个不祥旗帜，我们需要一个这个旗帜，原因就是我们到时候再打一次那个。好，打一次什么？打一次啥？哦哦，打一次这个喷嚏，不是啦，打一次那个掠夺啦，掠夺掠夺掠夺。可是我们找不到啊，这不是就剩下最后一次，又不是打不赢之前。走，我们上楼，走，我们不要全清， okay. 我们直接上，我们直接上。好，哦，聪明。啊 ，ouch， 那我烂了。到底谁在射？射爽没？气，我上来了。好啦，你们这，我不想玩了。上面有什么东西？上面有什么东西？你告诉我。垃圾，我就跟你讲啊，就是这游戏的奖励真的是很让人觉得很让人觉得提不起劲。对，好吧，很让人提不起劲。那你出来吧。我受不了这个地方了。你们上来看一下吗？你都来了。好，我叠哎，它旁边穿插着一个这个塔，难怪那时候长得那么奇怪啊。哦，我看懂了啦，它是一个风车，但是它旁边有穿插一个那个塔，你有看到吗？哦，它旁边穿插一个。我现 在里面看个屁啊！我看你没有，你往你现在左手边、右手边看啊，就在你旁边而已啊。哦，看到了。那我穿插一个好，我挖上去，我叠上去，等我一下哦。哇，
它有梯子，然后你没有办法爬梯子上去。不是，我刚刚我知道弓箭手，我知道。我是说，就是他有，你不要，你今天真的是脾气很差、欸。我刚刚帮你挡了多少的箭？你要跟我你要跟我说一声，谢谢。哇，今天要去阿弥陀佛哦！我今天要学佛哦，今天要那个、啊、哦，今天要稍微冷静一点哦。哎。我快上去，我快到，真的是阿弥陀佛哎、欸！施主啊，善哉善哉，真的哎、欸，施主，冷静点哎、欸，施主，不用那么生气哎、欸。其实我也没有生气，我只是觉得好烦哦、喔，他们搞得心情很差，你知道吗？我来了，所以你还说我要带你去，我要带你去很棒的地方了，很棒。这里啊，这里很棒，这里棒到我真的想要马上从这里离开。我是不知道你在讲你的棒是什么棒，所以它就是一个风车，然后上面聚满了一堆怪物这样子。不过我们还是有拿到一点东西啦，我有拿到一个那个旗帜，不祥旗帜、啊。对啦，好不好？好，那我们离开这个地方，它上面没什么东西了吧？还是我们到屋顶去看一下？可是通常这件事情会让我们失望。好，要去哪？喂，我们先离开吧。为什么今天一直在下雪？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不知道哎、欸。真是 snow day, snowy, snowy、欸、下雨。有那个、欸、旋风怪，真的、欸、没看到旋风怪。哇，我被吹起来了！我要！哦，哇！我先，为什么没吹我？哎、欸，先生吹我。哎、欸，有啊，你被吹起来，喂！哎、欸，我快没食物了，我饿死了我。他有眼睛哎、欸，好好笑、喔，他很生气哎、欸。喂！干他！喂！风暴之眼死掉了。哦，哎、欸，我做一点那个面、哦，那个面包来吃。我没有面包，没有吃的了。好啦，这只是前菜啦，好不好？阿神，我跟你说声，你说要跟我好的东西，然后你进来，然后给我看很糟糕的东西，之后还凶我。没有，我没有凶你。我的意思是说，你等我一下，我也想要上去。这哪是好的地方？我把这个东西先丢掉，然后我要做一点面包来吃哦。骗我。那你要不要吃面包啊？哈，你乖哈，你要不要吃面包？不要。好了，走吧，我真的要带你去好玩的地方，真的。这次如果再骗你的话，我就再也不玩了。不要这么严重啦，走啦。Go！ 哎呦，看着好刺哦。OK， 好，来，我们要找一下。我们打开一下，我们不用，我们直接往下挖。我们要大概落在30到55的高度，我们要去。感觉就不好玩。我也没去过嘛，要找找看。我把这些垃圾先丢掉。好，走，我们往下吧。感觉就有过不好玩。很好玩，很好玩，怎么会不好玩？不许你说它不好玩，好吗？不是啊，你要一个挖地洞的地方，感觉就是没有。哎、欸，说不定是你遇过的人哦、喔，说不定你还记得你哎、欸啊，说不定是你遇过的哦、喔。哎、欸，好烦哦、喔，有没有火把？没有火把，好痛苦、喔。叫我遇过的，就是哎、欸，好，这边可以，来，跟我来，下来，等我呢，看一下哦、喔。我们现在高度在64，好。哎、欸。说不定是你遇过的东西，你身上应该，我身上有火把，用在我身上，找到了。我先把这个冰霜给结晶给收起来好了，这个没有用的垃圾。垃圾。好，我们要挖到都是垃圾、欸。没有，我只有说你而已。我们要挖到30到55之间，我们大概落这40左右，好不好？我们大概在40左右上。我是垃圾。你不是，不要乱讲话。你不是，你是最棒的。好吧，我要修。我们现在多少？49。好，我们就哎呦，这个小洞窟。好，这有个小洞窟，但不是我们要的。我们只要走到30到50，我们大概40左右，然后水平，然后找找看好不好？有几率出现我们要找的东西 ，OK 吧？到底是什么、啊？你要很酷啊，很酷！到了，我找到，到了，找到了，我就会给你看了，好不好？弄得我心痒痒的。好色哦，我把你弄得心痒痒哦。嘿，对啊，小鹿乱撞。不要，我们从现在大概高度33左右，我们持续的往前哈，持续的往前，希望可以找，希望可以找到。不要学我，不要学我说话，不要学我说话，知道吗？不要学我说话，感觉应该快到了吗？哎、欸，快到了吧？我刚刚路上也有做了一点火把。
好，从现在开始不跟你说话，三分钟。哎呦，地板这个不太一样，滑石。滑石是我们要的东西。哎，这里有个小洞窟。我是觉得挺滑的、啊。不，你过来，你过来，怎样？你过来，你往前。猴子啊，你往前。哦。对不对？我就跟你说，大概30到35左右。啊、我看过了，对。钢铁守护者，他是什么？我要先吃个面包。我印象中他的打法很酷。你要我教给你打好了，看你怎么研究。我研究一下吗？好。对。我先插个火把。那我要在哪里看？他动起来了！动起来！快点！我看你怎么打。打不了他。哎呦！在旁边。你要血啊！啊、我好像在打王哦，就是他就是王，对，酷，我看到了，我看到了，在打这个吗？他没有伤害啊，没有，他刚刚那个时间，啊，再挥一下，我盾牌坏了，对，他盾牌这边场外支援，这边就可以，不要，冷静点，我现在没办法，扣血，所以空手就可以了，对，我根本不用武器也可以。啊！武器没，哎呦，哎呀！太巧，太大声，是没有那么痛，没有那么痛，没有那么痛。但是他打我啊！我，你要叫出来吗？不用叫那么大声。他有那个环形的好强，哎呦，他有个环形的很强哎！我要逼迫他那个长长的。不要让他开环形，我让他劈我，劈我，好，来，劈了，哦，好痛，我会了，要刚好打到那把剑啦，我前面就没有打到，弄丢了哈，哦，你有玩过，有啊，我如果直接打的话，两个人的话会变简单吗？两个人应该就变，不行啊，他不行，要刚好他攻击的，他一定要刚好那一招之后才可以。对。哦，你不要再滑了，你不要再惨。哎呦，他转两圈是怎么样？有了，来了，我的没砍到。好，你加油。剩一滴，他快数了。钢铁守护者，你是多屌？快点劈我！不是，哎呦，要啊！没看过，哎呦，差一点点。哎呦！嗷！他的藏宝秘宝在这下面吗？哎呦，不要！哎呦！来了！带！有了！对的哈，纵使巨大，你也打不赢我。他掉东西，千段巨斧，横扫，他有金链头盔哎。他可以带起来吗？我把他带起来，你看我，好大哦，好巧哦，哎呦，哦，你砍我哎，我可以横劈耶，对啊，哎呦，横劈、啊，我想起来了啦，我之前也有那个，你也有横劈，对，好怀念，很久以前是不是？好，对，这个是一样，同样是我们上一次打那个，特好玩。雪怪兽的这个模，这个是好玩的了吧？对，没有骗你了、哦。看着被劈就觉得很好玩，可以。好了，那再来最后呢，要再带你去玩另外一个，好不好？也很好玩的。不要，我们回到沙漠，好不好 ？Super 沙漠就可以了。好，打对，好黑。回到 Super 沙漠，好黑。先睡个觉，我要先睡个觉，我的睡袋。我没有在床，妈耶！包包里，有，好，床在包包里，好可爱、哦，好，在包包里。睡觉，睡觉，甜美的梦，晚安 ，Sweet Dream。我很喜欢看一个职业选手，然后他是 Apex， 然后他也是叫做 Sweet Dream 吗？对，甜美的梦，甜美的梦。好，走，我带你去另外一个地方。那这个地方要怎么找呢？这个地方呢，我们要找到类似偏沙漠的附近，但是它有点难找，所以可能要花一点时间。你在丢垃圾是不是？这不就是沙漠了吗？对，所以我们要开始启程啦。我等你整理完，我们就要去启程。我整理好了，走，那我们就找找看啊，跑跑看好不好？东跑跑，西跑跑，然后挥挥我的这个
虎头啦，虎头。可你该用这个斧头打我。好啊，我等一下用这个斧头打我。OK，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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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不要。哎、欸，我要回去要再多做一个盾牌啊，盾牌直接被他狠狠的一个敲。我都给你，我不会用盾牌，来，就不用换了。真的吗？我心头你就知道我根本就没有用过这垃圾的东西。可是他刚好像直接把我整个盾牌敲破、欸。走吧走吧，我们往前。大象，我们刚刚路上找到了吗？啊、前面有奇怪太阳酋长。哦，出现了吗？出现了，就是这个。哦、这也是我熟悉的家伙。我去山上，我去山上。你要玩？你要哦？你没有哦你？我玩过了，我知道他怎么打。我一样假的。对，我在上面、哦。他是巴扬卡护卫。有土著，土著在下面。我在下面可远观，不可近玩焉。这个攻击速度好慢哦。好啦，我直接用砍的，比较快。哎、欸，他们数掉了啦。你要打那个酋长，这是酋长的那个有。哦，打要打那个太阳酋长是不是？对，看着好酷哦。哎、欸，他们可爱哎、欸。什么东西？哦，被太阳酋长攻击，太阳酋长在攻击你。我看到，我看到。神射彗星反射力量是不是？哎、欸，我有贡献。你看地板超酷，地板超酷了。哎、欸，它会射到焦黑耶、欸！对，超酷。哎、欸，好好笑哦、喔！怎么有这种东西？你怎么死掉的时候超白痴？对，它会然后那个掉在地，哎呦，它瞄准我，我身上没有箭矢，好吧，那我直接上去砍它了。它就坐在那里哦、喔。对啊，它就坐了。哦，它还会叫那个小酋长出来、欸。哎呦，小酋长那就是小屁孩。小屁孩是不是？好，对不起，对不起。哎、欸，他还把我击退啊！对你用看你的新武器，用你说用斧头吗？可是斧头那个僵持超级久的、欸，就是伤害能伤害骨骼啊，伤害没有比较高吧？我来帮你了，我来帮你了。嗯，可以。对啊，没有比较高。他一直把我击退、欸，你看我的伤害。可以卡，我、哦、可以卡着他，他死了。哇！你跟你讲，我来就是不一样了吧？他掉东西，他掉东西了，这是什么？太阳面具。是你戴起来看看，超酷，超酷，超酷！哎，好可爱哦！特殊能力，你的特殊能力，发动你特殊。那什么特殊能力？装备后右击，巴扬卡护卫面具。我没有巴扬卡护卫面具啊。你这不是吗？这个不是，这个叫做太阳面具、欸。哦，那我忘记是什么。要打小怪是不是？啊，打小怪会掉。啊，干。哦，我刚刚一个都没掉，是不是？还是我看一下他们屋子里面会不会？啊，有啦有啦有啦，这里有啦，屋子有啦，这里啊这里啊，极乐面具。应该可以召唤，快快快！哦，他的，你的，啊就跟着我。对，再按一下右键，它就会收回来。哇哦，好酷哦！哎、欸，所以我看一下还有没有什么，我看一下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面具。还有，都有。还有，痛苦面具，它会召唤什么？还有，会召唤什么？好，我都把它全部拿起来，我要在一起。这边还有一只哎、欸，这是敌人吗？巴扬卡祭祀，他没有攻击我哎、欸，他知道我是酋长了，他不敢攻击我，我是他老大。boss， 对啊，哎，这里是木砖，还有箱子哎，没什么的，垃圾，复仇面具，需要来这边拿。对，我把一些垃圾先丢进去，等一下哦。这个木砖还蛮好看的，还有一个彩绘木砖，我觉得还蛮好看的。好，没有，我们自己盖就很丑了，就对不起，对不起。好，我有三个面具，我收集三个面具了，还有吗？应该还有。有几栋房，一二三四四间，对，哦，这边还有一个信念面具 ，OK， 我把它拿下来，酷，四个面具了，哎、箱子，苦痛苦面具有了，重复了，好，我四个都有了，那我要来召唤四只，我的四只守卫了，我要来这个平原，来我这，一个，它可以一次叫四个吗？可以哦，可以哦，哇哦，完，哇，他们以后再帮我做，他们会死掉吗？会。在下面吵，那个，他们真的会打怪吗？我可以试验一下吗？我们找一只野怪，好，找一只野怪是这样，野怪，他们跟着我，好多小朋友哦，他们帮我打大象吗？打大象，打，你要打，哥
go！ 哎，对，哎，哎，哎，还要帮我放 buff 哎，欸，哎，欸，哎，欸，哈，欸，哈，好笑哦，你好，可以，对他们一直，哎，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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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虽然觉得他们，虽然他们觉得没，觉得他们没什么用，但他们很可爱啊，蛮投机的哈。他们就在旁边，哎，没有干的，没有干的，啊，如果都不得干的，干的。我们看把，啊，把他们收起来，把他们收起来。哎呦，这是一个套装哎，欸，是蛮投机的。哎呦，对吗？可是你要带，啊，死掉，我忘记死掉，他东西会不会不见？好，我先把这个几个面具收起来，然后还有我头上的面具先戴着好了。然后我身上的这个哥莱钢玉套装呢，虽然坏掉了，但大家不要紧张，好不好？我们下一集也会顺便，好不好？做一套新的装备。然后阿神的话，我看一下要做什么新的装备给他，因为不是因为那个深渊世界那个东西真的太难太难打了，好不好？就是那个未知宝石，我一直有在挖。我每天都会花大概5到10分钟上去挖一下，挖一下，但是真的太难找，所以玩到现在，我觉得装备最好用的是什么，知道吗？会回血那套，会回血那套是哪一套？我在水晶胸甲吗？你想要再做的是水晶胸甲？好像是，我觉得那一套是穿到现在最舒服。好，那我们回去做那一套给你好了，弄一套那个给你好了。好了，那我们今天呢？哎，我们要戴着这个面具跟大家说拜拜。今天我们打了几个王啊？那前面呢算是小小的意外，好吧？我们虽然打了一个我们前面没打过的，然后还去了一个风车啊，这两个东西呢是我觉得有趣的东西，所以带大家去看。那后来呢，我们打了一个钢铁王，然后还有打了这个太阳酋长，那都算蛮好玩。我觉得太阳酋长真的蛮好玩的，好吧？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去玩一下。哎，我觉得钢铁比较好玩。真的吗？我觉得钢铁就是只要打背就好了。这个酋长之后还可以招这个小酋长出来玩，但是我觉得我之后应该也不会招了，可能会忘记。这也算是魔法的一员吧，面具魔法，好吧，魔法。好了，如果我们今天的这个龙与魔法差不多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如果大家还喜欢这集影片的话，不要忘记影片底下帮我们点个大大喜欢，然后记得订阅频道。那么我们就下一集龙与魔法探险家再见喽，拜拜，拜拜。下一集呢？真的啦，下一集我要去弄一点那个修补书，不然真的啦，是就是真的啦，要去用这个修补书，不然好不好？我们的哎，我又讲好不好？对不起。